90后小两口放弃服装行业，转行回农村老家卖菜馍，看看一天能挣多少钱。家里农忙终于结束了，大爷大妈也可以休息休息了。和我一起看看大爷大妈齐聚村头欢声笑语吧。今天目标300个马蜂菜馍，200个荆芥馍，200个锅贴馍，还有200个手工馍。最后一锅，大叔最爱吃的锅贴荆芥馍也出锅了，一共900个手工馍，满满4大箱，看看一共能卖多少钱。全部装上车，准备出发。这边奶奶，来啥馍的呀？菜馍，你要不要？走到这里，奶奶问我们卖的什么馍。奶奶说，刚刚有一个卖馒头和我一样，看到不是我，他们就没有买。3块3毛3，3块钱哈，大娘。好着着。我吃个，我走的快不？刚到这边就听到有人喊我们，婶婶说你们骑车太快了，这边刚出门你们就走远了。要上的，这个扁担菜馍，扁担长长5香的，可好吃。好吃才拿的，6块4毛2，6块钱大家。多车。这个现在跑得快的，人家老头累嘞，快走得快。那我上一回买馍嘞，跑了听见他要我了，你看那前面的人没撵上。你叫他平常走路那么快。奶奶说在路口看到我，刚准备抬手喊我，一转眼就看不见车子了，让奶奶又追了过来。下次说什么也要等着奶奶喊我。我就害怕你再要了，结果还是你要又跑过来了，就你走路不方便。能要多少钱嘞？2块钱的吧钱，是呀，尝尝。你给他你给啥又忘了呢？我也要2块钱，这管大家管，这就吃嘴里头都中。2块3毛1，2块钱啊，不是这个多少钱嘞？10块钱嘞，你数数啊，管，先数数吧，不用数不用数。2块3毛4，2块钱啊，奶奶，哎，多吃点。动物找你没抽中3块钱啊！管奶奶管，谢谢谢谢，还给我送过来，还给我送过来。这个有人吃馍馍那几个有馍吗？有，人家不要我了，我又没有了。走到这边看到他们在说话，所以就没吆喝，他们都以为没有馍了呢，哈哈。5块5毛2，5块钱不的。啊，你买5块钱了，那就没送馍啊。那你就给你拿，这是稀客。5块6，5块钱。好，喝酒老板。我不喝酒。6块5毛4，6块钱哈。哎，来啦！停这俩里头吧。5块2毛5，5块钱大娘。啊。做的大小不一样嘞。这是自己做的，大你这不多要点啊？1块2毛6，1块钱大爷。4块2毛3，4块钱。2块3毛1，2块钱啊大爷。啊，好。叫数嘞。叫数。啊。看书上看视频啊。记录美好生活是不？给说给你俩手套。看到大叔正准备去打药，给大叔拿了一次性手套，如果在地里饿了就戴上手套吃。他肉没吃了，点鱼肉的，就是那倒头干，耶，围裙拿了，给这个，耶，我说那个孩子，你爸在围裙那个点油那点白光，耶，赶紧这个驾驶都电车拉到营业去花掉。我找你嘞，俺儿子不叫你跑了，我得找你吧，没找着你。4块3毛5，4块钱哈，大娘。好。哦，叔叔了，有一圈，有一圈就卖完了。我上庄里边去了。俺正好上庄里边去嘞。路过这个路口时，大娘喊住了我们。这个大娘说话好快呀，大概意思应该是回家去拿钱。刚好我们也去村里，就跟了上去。下地里，正好下地了哈。我怎么叫我买点馍，我多盖上2块多，黑了，喝再回来。大娘说拿着菜馍去地里，这样趁着凉快就能多干一回活了。尝尝味儿，尝尝味儿，尝尝味儿。5块3毛4，5块钱，多吃点，哎，多吃点哈。这
10块4毛4，10块钱啊，说要变的馍。俺的馍好吃，你尝尝俺的馍不？焦糖。叫啥？叫哥，叫哥。你看大哥。姐妹们呐，我要崩溃了！帮我看看到底应该喊啥才能不失礼貌呀？就是咸的锅贴的，就给他拿的5块4、5块钱哈。不知道叫啥了，我都不敢叫了吧？没事儿。叫美女。不用叫，不用叫，不用叫，不用叫哈。扫哪儿？6块2毛7，6块钱哈。5块4毛6，不去了，5块钱哈说。啊，不卖了，咋的？这个800点，这个好吃。那一回他买是因为啥不？他说的。上次碰到这个大叔印象很深，大叔说给孩子妈妈买一些，孩子妈喜欢吃菜馍，爱其者风生水起。这句话大哥们要谨记哟。啊，我就说给这边的吧。有，这个有。我就害怕你要，我专门给你做的。8块5毛5，8块钱。啊，我给你点的吧。啊，走，关注。买菜馍的来啦！要吃菜馍的吗？我带这感觉，放松来着。啊，就是这个奶奶好几天都没买到馍吃了，大娘特意喊住我们，又去奶奶家里喊来了奶奶。啊，我给他包买来。我还叫俺过去，我这过来，我去叫他5块3毛7，5块钱哈，大娘。对吧？瞧着呢哈。哎，收着了，谢谢。他就是问你看你要不要？我那个。他不听话，我老婆要毛病。买菜馍嘞。我给他那个包买来。我不要，你还吃馍着？不这个不好吃。芥末不能吃2天，这芥末不能吃2天。都没了。转一圈，搁冰箱里转一圈。我起来着点，证明你省得住了。跟人家一看，我也肯吃。好吃，大娘吃吧哈。啊，我走了哈。找一个砖都没找准呢，得给这个地方来。来到这个村里，一直没找到聚集点，都准备走了。在小路这里，又看到了大叔大妈在整理杂草。都到这里边来了。大娘又说我跑得快了，哈哈。3块钱哈。多吃。这样的，锅贴的要不要？锅贴的好吃。3块2毛4，3块钱哈，大娘。戴上手套再吃，不戴手套别吃哈。给大娘安排上手套，方便下地干活吃。我买的馍再买的菜馍。多吃个吧，5块5了，5块钱。路过的小姐姐碰到我们，本身已经买过馒头了，每人又要了5块钱的菜馍吃。目前已经卖空1箱了，还有3箱，看看多久能卖完。有精彩的吗？有精彩的。我来点精彩的。管5块2毛8，5块钱。啊。这那一兜是多少呀，妹妹？这个妹妹好可爱，我问她要多少，妹妹比划了一下，我有点懵了，哈哈。别，这东西都快，你搁那留吧，馍搁那留。7块2毛钱，再给你绕一个。7块5了，7块钱都管哈。5块3毛1，5块钱哈，大娘。啊。路过桥头这里，婶婶喊住了我们，说好久没在这里碰到我们了，买了7块钱的菜馍，又要了3块钱的便当，婶婶一共消费了10元。4块3毛2，4块钱哈说。好。5块4，5块钱哈说。我要2个。好，给你拿2个，1块2毛3，1块钱。他说，啊，要馍哈，大娘。以前总是想这个大娘会不会买咱的馍，现在每次路过她都会买咱的馍吃，因为每次看她这个小样都觉得大娘这小样打理弄好，她要是买咱的馍，说实话多带劲。2块3毛4，2块钱哈，大娘。啊，谢谢支持。你看我以前每次路过，我都觉得，你会不会买俺的馍呀？跟你说说话，看他这个小样可呆。
你看现在每次都能跟你说上话。找车的正好碰着，过来吧。这边那边人家打电话催我几回了，5块3毛4，5块钱那个。恁从恁家跑这边来了？我这说不来拿走了嘞。2块2毛2，2块钱的哈。好，2块4，2块钱。好，人家都开始吃馍了，他还没吃嘴里边嘞。啊？你吃完吗？都给梦那个小妹呀，要东南来呀。我知道那小妹。这个大哥中间一直给我打了好多电话，今天路上有点耽搁了。看到大娘们已经吃饭了，大哥还在等我们，真的有点愧疚，不知道早一点出来会不会好一些呢？有5块2毛5块钱哥。好，谢谢支持哈。要5块钱了哈，5块3毛4，5块钱啊，多吃个。Hello， 这个裙子好漂亮啊，谁给买的呀？我吃了饭嘞，俺闺女给我拿回去，你都挂了。你吃么嘞？我嘞，给俺家吃吧。到我们吃饭没？慌的挂不能跑，还跑不过来嘞。5块5毛8，5块钱，多吃俩。把闺女给我。给恁包都包。说包我都包了，给恁钱了。要馍了吗？要啥嘞？要菜馍这个，5块钱嘞，5块3毛7，5块钱哈，小朋友。好嘞，给，下吧。给奶奶再给你2馍吃。吃吧哈，你坐吧。俺走了哈。你喝水哟？不喝，奶奶。不喝。过一下。啊，好。菜卷有没来？有那菜卷。5块3毛7，5块钱哈，多吃个馍。这前儿个跟这黑鱼，看咱能吃的差不多，这个还这个咸卷。啊。哟，恁抓去的呀？哎呦，俺本来说接你来就买菜馍来。正来接我去了。简单吃个。5香嘞，5香嘞，给10块6毛啊，10块钱哈。这是自己做的。手工馍。等到这来。我接着走那边过来。好，我拿。吃罢了呗？吃罢了，啥时候来？到现在还不吃饭。2块4，2块钱，咱家多吃个馍。好嘞，给，够活到来了。5块3毛4，5块钱哈，咱家。多吃个。那个底下再浇给他那个。真的是愉快的一天，不知不觉天就黑了。今天收获了很多，路上看到大叔在捉金豆子，我们也抓了一点，拿回家喂鸡吃，感觉又回到了小时候。哈哈。哇，他俩搁这翻那儿嘞，绿东西嘞。这喂鸡饭喂鸡蛋好吃。啊，可以用点的嘞。